维兰德与未婚妻阿普顿玩合照，法新社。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太空人5-1击败道奇勇夺队史首座世界大赛冠军。今年刚从老虎转队至太空人的赛扬强投维兰德 Justin Verlander 也拿下生涯13年来的首冠，赛后也跟未婚妻阿普顿 Kate Upton 分享这荣耀时刻，两人拥抱激吻，自拍放闪，羡煞旁人。维兰德在8月31日让渡交易大限，从老虎来到太空人，转队后9战全胜，同时也包括季后赛4胜，拿下美联冠军赛 MVP， 助队挺进世界大赛，这也是他生涯第3度打进世界大赛。虽然他在本次世界大赛不败之身破灭，首胜仍未开壶，生涯在世界大赛中苦吞0-4的成绩，但他两场先发都缴出6局优质先发，最后球队也成功拿下世界大赛冠军，生涯首冠顺利到手。维兰德今天没上场，只有在牛棚热身。未婚妻阿普顿穿上绣有维兰德名字和队徽的牛仔外套，到场为太空人加油。赛后两人开心相拥激吻庆祝，再度闪瞎众人。队友科瑞亚 Carlos Correa 也在夺冠后在球场上与德州选美小姐女友罗德里奎兹 Danila Rodriguez 求婚。维兰德与未婚妻阿普顿，法新社。维兰德与未婚妻阿普顿相拥庆祝，法新社。维兰德与未婚妻阿普顿相拥激吻，法新社。维兰德与未婚妻阿普顿，法新社。科瑞亚夺冠后向女友求婚成功，法新社。